屋企人喺边度？边度就系我哋嘅屋企。打开门，行出去。去远啲啊嘛！我就要景风光咁娶你翻。谭兄，我哋下个月结婚啦。吓？结婚？阿哥，我冇咁忙噶。婚姻系梦想，婚礼系硬仗。呢个人代表住我一直对婚姻嘅恐惧。我哋而家休完期，梦想成真，注定单身。The show must go on。坑人就系玩弄真相嘅游乐场，咁啊系唔啱噶。我哋见到丽仔搞咗佢大佬条女啊！安妮卡呢个名啊，水性杨花。咩傻啊？你相信嘅就系命运，唔信嘅就系缘分。唔谂住。喂白头到老，做到永结同心的就是祝福，做不到的是诅咒啊！仔，同大佬拍拖那个是我，今天同二佬结婚那个都是我。追星杨花，有平仔，有你老母！你放生你自己啦，唔使成日揽住大嫂两个字呼。其实我一直都不想叫你做阿大嫂。我在这个家到底算什么？最希望的是你懂得为自己想。我不想信婚姻，但我相信你。我新郎哥在哪里，我的婚礼就在哪里。可不可以都告诉我你有什么决定？走晒，不要紧啊，还有很多人在。再来过了。